所有人看看你死得有多惨！哼，愚蠢的家伙！刀河王，你猖狂不了多久了。够了！现在才发现，晚了。你真该死！刀河王，且慢，杀了那人类！他的灵魂攻击秘法已经达到了宇宙之主的层次。刀河王能赢吗？尝尝我的新天赋秘法，击灭狼影。你在宝藏之地都过了1000万次了，死心吧。哎，要是有一宝藏能为我出世，刀河王来了。他当年从九幽时空归来后，数百年都没现身，一出现竟然就来这宝藏之地，一去就去最高峰，这人类野心大着呢。飞金王，你说他能得到宝藏吗？第3分身再过100多年就能成了。这些年来，我对空间法则的参悟也大有提升。在突破不久前，得先去试试能否触发为借助级传承者准备的宝藏。他还差得远。第2座也没反应。小小刀河王，这下该知道自己的斤两了。开启宝藏真难啊，这是最后一座了。没事，本就是来碰碰运气。宝藏！怎么可能？宝藏开启了，肯定是别人触发的。是我，刚才我碰了那棵树。不，肯定是我。只有刀河王还没出来。看来这宝藏属于我。此处的宝藏可都有媲美至宝的价值，不知这戒指里会是什么？刀河王，日后我一定会让你明白，自身实力才是根本。是飞行宫殿类的重宝。飞行宫殿，类似于天狼之主的飞行载具。没错，这艘古船本名为银球幻影船，简称银河，属于顶级重宝。在你能驱动星辰塔前，它是优秀的过渡性载具。切入失败！古船的前任主人在权限上设了卡，只有破译密文才能解锁权限。可这种密文在我的数据库里没有记载。原来是他。这位乘风前辈是？乘风，祖神教最早时期的8大兽神之一，与后天凭借修炼成为兽神的存在不同。自宇宙诞生之初，他便融合本源法则，化身为兽神，属于天生兽神。
他实力强大，只是天生兽神凝聚宇宙精华而生，无论鳞甲、皮毛、血液，都具有奇效，是强者眼中的珍宝。包括你使用的血络晶，也是天生兽神留下的。至此，你应能猜出乘风的命运。血落世界的兽神遭强者围杀而死，那乘风前辈也……他早已陨落。哪怕是天生兽神，也逃不过弱肉强食的铁则。于我们人类而言也是如此。罗峰，你是我族将来的支柱，要想保护族群，就必须保证自身实力。眼下，你虽已濒临突破不朽的关口，但唯有先提高生命基因层次，才能在突破后站到更高的起点。这是兽神之血，每滴血都由100颗血络晶凝聚而成。100颗，相比血络晶，兽神之血的力量更易吸纳。寻常人类强者的生命基因层次，100倍就是极限。罗峰，我希望你能远超这个极限。是，这是第3分身要诞生了。这么大的体积，难道一孕育出来就是一片海洋？这第3分身竟然是血肉类生命，好庞大的体型，体内能积蓄的神力一定也很可观。考虑到与九幽之海的渊源，这第3分身不如就叫幽海分身。从此刻起，本尊和3大分身已定。我罗峰到底能在这宇宙强者之林中，成为一棵孱弱树苗，还是最粗壮的参天大树，就看以后我自己的努力了。这具身体内似乎蕴含着庞大的记忆信息，看来我幽海分身有2大天赋秘法：化海与创造。化海？就像黄海和祖海那样。化海，化海天赋能瞬间让分身化作无尽幽海，并且体积可不断膨胀，以此容纳更多神力。哇！直径10万公里的血海！不过没法像之前那样自主移动了，而且没有分身，也就失去了作战能力。一旦化海，能在一定程度上控制周围时空，这应该算是一种逆天的攻击手段。只是这血海的大小怎么不对？那界主级皇子的血海就有8000万公里。先不管这些，再试试另一个天赋：创造。这是从无尽幽海中提炼出能量，再对生命基因进行组合，最终凝聚成生命。对了，我为何不利用这个天赋，创造出一个幽海分身的子分身？
个子分身可以用于存放意识，就算被毁也可以再度凝聚。难怪九阳之主可以一直复活，因为死的都是分身而已。只是他的活动范围依然受限，且战力大不如前。这个问题恐怕一时难解。眼下还是专注于提升生命基因层次更为要紧。除了作为能量生命的魔煞分身，其余3具身体都有提升生命基因层次的空间，一同提升到上限，才算是在突破不朽前打下了最扎实的根基。我倒要看看宇宙生命基因层次的真正极限。幽海分身虽然是特殊生命，可也是血肉类生命，一定能修炼9阶秘典，提升基因层次。而人类本体和金角分身的提升，则需借助血罗晶。金角巨兽融合血罗晶的数量已超300克，人类本尊却仅能融合82克。看来唯有靠兽神之血，方能更进一步。这股席卷而来的疼痛，远甚于融合血罗晶之时。对9阶秘典第5阶的领悟，已为我和金角分身打下48倍生命基因层次的基础。如今，金角分身的基因层次已达6400倍，人类本体虽有不及，但也超过了3000倍。废镜王的基因层次也才2000倍，突破不朽后，他恐怕就不是你的对手了。3600倍，7200倍。幽海分身的基因层次，通过领悟秘典，甚至超过了金角巨兽。啊！突破了10000倍，而且仍然没有到达上限。我的元核怎么了？元核得到蜕变，我的意识也被赋予了一段讯息。讯息是一套天赋秘法。我为宇宙。它的威能极大，一旦施展，身体将瞬间化为微型宇宙，困于其中的敌人将实力大减，自身则实力大增。若是自爆，威力甚至堪比宇宙爆炸，可直接湮灭敌人。太离谱了！我跟着主人纵横宇宙这么多年，也想象不出它的威力。不过，该秘法耗费极大，以人类本体和金角分身的神力，甚至不足以施展一次。就算是神力最充沛的幽海分身，也会在施展10次后燃尽身体，而之后的神力补充又会十分缓慢。生命一旦成为不朽，位于宇宙核心的本源之地便会将大量神力灌入对方的体内，以助其完成蜕变。所以你突破后，神力供应会有所改善。
但恐怕还是不够。除非你在成为不朽前，最大限度提高神力的承载力，便可在突破后受到更多的神力灌注。要提高承载力，恐怕只有扩大分身的体积。对了，可以利用幽海分身的化海天赋。化海。